我养你啊！大家好，我是白白。大家好，我是 YY。我是妹妹。看不到你的脸，透露出你漂亮的脸庞。 Hello， 我是 YY。今天有人讲说他想要养我们，他哦，不是你吗？不是你吗？不是你吗？你妈，他妈妈在哪里？不是你吗？不是你吗？你长这么大只干好啦，嘛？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三只松鼠，我养你，我养你的这个系列的零食啊。这里面有什么东西？ Hello，这样大的袋子看。看啦，总共有11包。11包只有10种不同的，对对因为2包是一样的。哦，我们就先开始喽。所以你们这样买了多少钱？49块钱。这两包都是一模一样的东西，叫做老爹鱼豆腐，看起来好像烧很好吃烤味。连这条。我喜欢这种simple 包装。对啦，没有啊反正是你养我们嘛。对啊哦你喜欢就好了当然我养是你啊。有烧烤的味道吗？有，它有那个孜然的味道。有一点点微辣，没有，一点点有一点点那种味道。胡椒粉的那种味道。因为那个红色的是辣椒，这个，但是我这种不吃辣的人都能吃的话，那就是不是很辣，不会很咸，觉得还 OK。所以我还蛮喜欢的。我开出来的时候，我觉得它可不能会，喜欢重咸吗？原来重咸，就是还不够咸。我反正觉得它刚好，因为我一开始会觉得它应该会很咸，结果还 OK。我觉得这个很像 cheese 豆腐哎。西服豆腐的那种味道。cheese 豆腐里面其实也是有鱼的。因为它鱼，对啊，它不是真的纯粹的豆腐。需要去挂去头买鱼肉，很上瘾哎，一直咬一直咬。最重要吃了不会肥，我可能我是这么觉得啦。假的啦。相信他，相信他。我可能3分而已吧，因为对我来讲，它就是跟 cheese 豆腐、我不介意留下这一包我吃， cheese 豆腐一样。别拿回家了。拿给你，拿。 Fish flavor bean， Rock bean， Rock bean 啊，宽豆啊。宽豆来的。它有 MSG。MSG 是好吃的东西，不好意思，对我就是不健康怎样？对，不健康。你要有 MSG。可是也有研究讲说，MSG 不是那个不会掉头发的不健康啊那Oh 个。 no，它有chili 包的，那也就是你吃了。我肯定会吃的。我看你表演，嘿，诶，很熟悉耶，这味道。看起来有点像本地口味的感觉。它没有很没有没有辣嘞。对，你咬不了，吞嘛你。OK 啦，有了那个辣进后面来，我现在感觉到辣。可是还蛮脆的哎，我我还没后面那有点像有，点难咬断。它有点像那个 NTUC 卖的那个 satay flavor 的。对。三只松鼠不是中国的品牌吗？是啊，所以这个迎合本地化。对啊，本地化嘛。已经本地化了。上次我们在中国有看到这个吗？没有我好像也没有看到这个。没有，中国没有这个东西。这个我喜欢吃。是啊，那你拿回家养你，来我养你，我们就我养你。边开边分啊，谁拿什么啊？来下一包。冻干无花果，哇，无花果嘞！什么？别爱我没结果，别爱我，没是什么呀？后面还有哎，当你知道无花果其实是一朵花，你是否还爱它？爱呀，它是无花果，但是它是一朵花。是它这么多小包的。没有啊。哦，它是这样，然后倒进去，然后你可以 ziplock 哈。对，所以会觉得有点脱裤子放屁。为什么它不要直接就放在里面就好了老呀？红，是吧？这样它之后是这些肉来做什么呢？对啊。如果它会烙红的话，漂亮。哦，好大今一。天是你的脚脚的颜色哎，说真的是你的颜色啊。 camouflage 进去。
无花果本身就是，如果它是一个果的话，蛮喜欢吃的。我还是喜欢吃有水的无花果。它就是被风干的，被风干还是被吸干那个水分的。我觉得就有一种无花果是那个brown color 的，然后是整个可以拿来的，那个好像比较好吃。这个是真的干的无花果，很漂亮哎，送给你，我养你，谢谢你养我。鱼骨豆瓣，鱼骨哎，它真的是用鱼骨哎，所以它是把鱼骨炸到哎，跟才那个的味道是一样哎，我觉得。刚才你喜欢的那个豆豆吗？你闻。是哎，是不是一样的东西？不是吧？一样。 Oh my god， 是一样的东西。就是它这个是散包装，然后它这个是。不是，这个是有包装，不，这个是有包装，这是没包装。那散包的啊，它就一样吗？我觉得是一样的。请问那个鱼骨在哪里？这个吗？那红红的吗？这个吗？对的，这个。哦，你给我妈底。哦 ，OK， 所以这个是没有鱼骨。有吧？有都有。所以请问是什么差别的？哦，好辣哦。对，这个。哦，怎么那个鱼那么辣？哇，它那个后劲很。好吧，真的好吃哎。那个鱼很好吃。我养你。谢谢。对，刚才我们吃这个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吃到那个鱼骨，因为没有人知道它有鱼骨，所以也不会特地去挑啊。这个包装是因为它有写鱼骨豆瓣，果然是全面升级，没有错，全面升级粉。刚刚那一包全面升级。就这样子，它其实只有9种不一样的东西，对吧？我常吃早上老人吃，那就早生贵子。祝你早生贵子啊！跟谁生？啊，再帮这位美女找男朋友。有兴趣的在以下留言一下，电话号码有没有的？你看它的那个 ingredient， 它就是delay，它什么鬼都没有，风干了，不是很甜，不是很。对，我吃过比这个甜的。就是这个包装中，现在目前为止来讲，可以给老人家吃的一样东西。普普通通吧，就这个更好吃了。对，你要包装还是什么的话，我其实不，我觉得不值这个价钱。那我在外面买的话，就是一大包的话，也不觉得。它只是它比较大力一点，因为很多外面的都比较小颗。给多少分？2分。 2分。你们2个一人1半。我养你，你们几分？不是你不是比较养生的人？我家还有，我们孝敬您老人家。对，你要养好身体，然后我们才可以继续养我们。你才可以继续养我们。谢谢你好。我不了。别飞饭，盘就完了。坐这盘，走这盘，一边蹦迪一边盘，想怎么盘就怎么盘。你还没念这个，你不要以为他发神经。广告词好不好？菠萝干啊，应该它也是会有另外一个包装在里面。没有，我觉得没有。没有。哎，没有啊。所以为什么那个无花果这么的香哎？对，哇香哎！哎，这个跟那个黄泥塔的黄泥外层的那个，对，缺了后风干的。它好像也是有涂哈尼在外面的，有啦，那个外出的。我觉得更好吃哎。我养你，送给你。因为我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太甜了。它其实就真的是黄梨的那个很扎实的那个果肉的那个部分。但是它涂了一层外糖在外面，所以它才笨蛋。因为黄梨我不敢吃，就是每次被黄梨酸到。手剥山核桃，无脑袋，核桃，吗？哎，可以嘞，这味道很熟悉的有味道点。花子。那对，那个sunflower seed 的那个味道。哇，但是要吃这个东西有点累。对，哇，吃这个东西真的是要很有耐心。就是你很有空的时候，手痒的时候，哇，不行了，我放弃，我拔不出来，我真的拔不出来了。哇，好，他应该给一只可以帮忙。我的想法哎，它壳是能吃的是吗？不可能，你吃给我看，你吃这些渣，我们看您吃，请表演。
然后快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什么有效缓解该病毒的食物？真正的肥宅它，是药来的，敢于直面惨淡的人生，敢于正视凸凸起起的的赘赘肉，肉。就是马铃薯片嘛，对啊，所以肥宅的最爱啊，有就自觉就真的是马铃薯的味道。好像不是很咸的味道哦，很像 Lace 的感觉是，那个味道不是那个很，original 的口味对吧？这就是不咸。哎，这个蛮好吃的、啊，它的土豆的味道很，而且又不是很咸那种，而且又没有吃到味精的感觉，刚刚好，是炸的吧？炸的很炸，那种牙套妹都能吃。这么讲，然后这一包就吃完了。哎，我可以给他满分吗？这真的好吃。我也是在想要不要给满分，只是我怕后面会不会有东西可以满分比它更好，你可以几个满分的嘛，无所谓。什么呢？这个是栗子，炒栗子。 OK。Oh my god！ 我听到那个声音了。它不是我们那种糖炒栗子已经是可以拔壳了的那一种哎，它已经裂开一点点给你了，一点点，哇哇它还会听到“扣”一声，然后它拔出来的结果是牙齿裂了。我就吃那个已经从壳里面自己蹦出来的。我养你了。 no bad， 它那边啊，不不喜欢。我觉得外面安哥炒的比较好吃。我们好像误会它是榛果，它不是栗子。哦，它是榛果，对，那也是不是很好吃，因为没有味道。如果外面有一个巧克力的话来讲，就它，但是它那个又没有刚才那个好吃。我以因为为那个有炒过，对，那个比较有味道，有味精，味道，这没有味道。这个是很天然的味道，天然到一个地步。对，这个就是松鼠会吃的，那松是吧鼠拿去吧。好，今天的我养你系列包里面最后一个就是果干，玫瑰红葡萄干，红葡萄干。这 individual pack 在里面是吗？不是嘞，我摸起来好像是，就是每日新片，没有一包开起来吧，不用按。哦，就葡萄干啊。是葡萄干没有错。葡萄干3.5啊，中规中矩。但是我还是想养你的。这就没有玫瑰的味道。还是它只是玫瑰红这个颜色而已。对，玫瑰红是那个颜色，葡萄干是那个东西，对，所以就这样加起来。它是没有玫瑰的味道，它只是它跟玫瑰没关系。玫瑰红的那个颜色的葡萄干。而且玫瑰红可能是一个葡萄的品种。他这边讲说健康的话，每一口都有阳光的味道，吃出了吗？吃出了吗？没有哎。好，我现在是3.5，但是我养你呀。为什么呢？我就是想养你。讨厌。11包9个口味，但我们同时呢，对，为了要拿到 membership，